每次修到这种黑色外观的手表啊，就得注意一点，特别又是真力时的高整屏机芯啊，还得格外小心。真力时表可以说是做机芯起家的，现在呢又以高整屏机芯突起一军，在腕表界呢占有很重要的位置。今天呢就收到表友寄修的一只真力时高整屏的计时码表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这只表呢是一个镀黑的外观，每次修到这种黑色外观的手表啊，就得格外注意啊，因为在开盖装机的过程中，如果产生一些划痕啊，就会非常的明显，影响手表的美观跟价值啊，就得赔钱啊。然后呢，这只表呢是表主买的一只二手表，打开看一下，这个后盖螺丝啊本身就是断掉的，有胶粘的痕迹啊，所以大家买二手表的时候要稍微注意一点啊。该说不说，这个机芯的蓝色小导柱轮啊着实漂亮，整个机芯的打磨呢也是非常的不赖的。检测可以看到啊，它是一个高整屏的机芯，它的节拍呢有36000。简单来讲，就是它摆轮摆动的频率呢是比较快的。你看这个摆轮摆动的非常快，比你单身30年的速度啊还要快，是不是啊？我们做一个直观的对比，这是天梭表，它的频率呢是21600，这个摆轮摆动的幅度啊明显没有这个真力时来得快，是不是啊？那么高整屏的机芯啊好不好啊？有什么优缺点啊？像这只表，它的整屏呢是36000，每秒钟呢是跳10下，走时啊，秒针的走时非常的顺畅，非常的丝滑，看上去呢比较舒服一点。第二个，高整屏理论上它的走时精度跟稳定性啊会更好一点，但是高整屏呢也是有缺点的，它摆得快，它比较消耗动力啊，动力消耗的比较快。第二个呢，它齿轮啊转得快，会加速磨损啊，保养的周期呢会短一点。然后高整屏啊，它保养的时候还要用一些专门的油啊，保养费用啊也是比较高的。那么大家觉得高整屏机芯对比普通28000整屏的机芯啊，你们会怎么选呢？现在市面上还有哪些表采用高整屏的机芯呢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一下，感谢各位。